姥姥，别人的圣诞树你赶紧给我也弄一个。你小子这么冷的天，姥姥再送你二吧。我不管，你今天不给我做我就睡在地上。臭小子，你等着，姥姥今天非得给你上一课。姥姥，这么好的水果全被你切得稀烂。姥姥给你做了好看又好吃的圣诞树啊。又在骗我，什么树我怎么没吃过。哇塞，姥姥，这就是可以吃的圣诞树啊。漂亮吧，喜欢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啊。姥姥，那圣诞树好好看啊！来，姥姥妈妈送给你。还是姥姥对我好，我都舍不得吃。我的呢？